哎，这个是什么鱼啊？嘴巴这么长，这个带回家给明明吃好不好？好。哈哈，这个鱼不知道回家吃味道什么样，回家你不给下初七。明明，这鱼嘴巴这么长，它是怎么吃饭的？这样吃饭呀？就这样吃饭的。哎呦，这还有个小海葵嘞，这还不错嘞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个小花旦蟹也太孤独了，好可爱，也叫遮遮叶。初七，咱家那网都刮倒了。这网不也一样吗？风怎么这么大呀？这几天我捡个这个鱼，嘴巴怎么这么长呀？老好吃了这鱼。好吃这个鱼啊！哎，初七，这又来一个大家伙，你快看一下。哎呦，还是个大货，这个得3、4斤，这个，我的个老天爷！哎呦我去！哎呀妈，咋这么大呀？你把这个东西给收拾一下，放车上。大网，这个网不弄了。晚上弄，晚上弄，涨潮了，涨潮了。那你快点啊！这个长尾鱼我得带回家吃，尝尝先。一来大风，这网全倒了。哎呀，真烦人呢。哎呀妈呀，每次爬这个坡腿都酸酸的。初七，今天把这鱼给做了吧？那么小只当的呀？是鱼就有肉，今天就吃它了。那也不管你。这鱼我也是第一次做，我得试试。这个鱼的名字叫马鞭鱼，也叫烟管鱼，嘴巴这么长，不知道它是吃饭咋吃的。烟管鱼身上是没有鳞片的，非常好打理。烟管鱼这么长，以下全部是鱼骨头，用刀给它片下来，一刀给它切下来。烟管鱼是个直肠子，和初七一样。清理干净的烟管鱼，在它的身上划上几个小花刀，刀不要打得太深。这个鱼做刺身也是非常鲜美的。收拾干净的烟管鱼，给它来点料酒和果醋，来点姜粉和几根葱段，再放上几根咸盐，给它用葱搓一搓。葱切成大段，姜切成小片，葱姜可以铺底，鱼可以铺上了。铺完葱姜以后，再铺点金针菇，把鱼放在金针菇的上面，再铺点弹好的大蒜和辣椒，刷上点花生油，就可以上锅蒸了。盖上锅盖，蒸出鱼香味，应该差不多了。这小鲜味，出锅了，好烫呀！这个小鱼的汤汁我真是不舍得往外倒呀。滴上2滴鱼骨油，再烧点热油，放点麻椒和辣椒段，炸出香味。捞出麻椒和花椒，把油泼到鱼身上。来上几颗葱花，做个点缀，准备吃饭啦。初七，弄完了没？弄完准备吃饭了。好，来了。哎呦，这个鱼真多了呀！你看做怎么样呀？哎呦，一瞅这个鱼做的不错，哎，这肉好细啊！这鱼明明吃也很好的，明明拿，我尝尝。做刺身的鱼吃起来真香，真鲜。还有这天又要下雨了，我瞅着还要下雪。这要是下雪，海里面的活怎么干呀？不用你去，我就有可以回来。大家好，我是初七。喜欢我们视频的，给我们点个赞，加关注，谢谢啦！非常感谢，非常感谢。